太阳和彩虹。雨过天晴，天上出现了一条彩虹。人们都说彩虹美丽。彩虹听见了，就得意起来，说：我比太阳还要美丽。太阳听了，说：你是美丽，不过，要是没有我，也就没有你了。彩虹不相信，反而更加得意了。太阳摇了摇头，立刻躲进云里去了。彩虹真的不见了。